成功教育致力于帮助有志报考美国前50名大学的学生完成自己的梦想，迈向成功的第一步。成功教育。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波士顿新闻。这次新闻的主要内容有：一起赏烟花，波士顿国庆烟花节即将到来；波士顿一名市议员遭遇车祸；Roxbury 发生2起恶性枪击案；麻州警方寻找严重肇事逃逸司机；MBTA 夏季服务计划正式开始。一起赏烟花，波士顿国庆烟花节即将到来。为了庆祝即将到来的7月4日美国国庆节，麻州组织了一系列的烟花表演。其中备受期待的波士顿 Pops 烟花汇演是该地区最引人注目的年度活动之一。此外，消防部门将在未来几天和几周内为城镇批准额外的许可证，以确保烟花表演的安全。今年的波士顿 Pops 烟花汇演将由著名的乐队领衔演出，并由指挥吉斯、洛克哈特和波士顿流行乐团伴奏。音乐会之后将有一场令人叹为观止的烟花表演。虽然每年的波士顿流行烟花表演都是人们的关注焦点，但几十年来，该地区的许多城镇都磨练了自己华丽的烟花表演。整个麻州的居民和游客都将体会到一场难忘的经历。波士顿一名市议员遭遇车祸。据波士顿政府官方证实，上周五，波士顿市议员肯德拉·劳拉和他的儿子在一场车祸中受伤。当时劳拉所在的车辆驶离公路，撞上了牙买加平原地区的一户人家。根据警方的报告显示，劳拉当时为了避免与另一辆车进行相撞，导致被迫突然转向。车祸对这所房子的前廊、地基、灌木丛和金属围栏造成了严重的破坏。车祸后，急救人员迅速到达现场检查伤者情况。劳拉的儿子扎伊尔在车祸后被立即送往波士顿儿童医院接受了治疗。根据劳拉办公室最新的声明，扎伊尔受了轻微的割伤，目前已经完成了治疗。劳拉的身体并无大碍。Roxbury 发生2起恶性枪击案。根据波士顿警察局近日发表的一份声明，目前警方正在调查上周六午夜过后 Roxbury 发生的2起恶性枪击事件，造成1人死亡。据悉，警方在当晚接到报告称，有人在麦克格里维路27号被枪杀。当警察和急救人员到达现场时，他们发现有2人中枪。警方表示，案发后2名受害者都被立即送往就近医院，其中1人因伤势过重被宣布死亡，另1人暂无生命危险。由于案发时间过晚，波士顿警方要求任何有此事件相关信息的人拨打617-343-4470与凶案组警探联系，以尽早捉拿凶手归案。麻州警方寻找严重肇事逃逸司机。麻州警方正在调查上周日凌晨发生的一起严重的肇事逃逸事故，造成2人受重伤。据警方称，事故涉及一辆2003年的本田雅阁和一辆2016年的本田 CB300 摩托车。当天凌晨2点左右，警方赶到森林山 MBTA 车站对面的南街和阿伯威路口。当他们到达时，他们发现摩托车的驾驶员和乘客都受到了重伤，2人都没有戴头盔。随后2人被紧急送往了贝斯以色列医院。据州警方调查报告显示，当晚本田雅阁试图从阿伯威非法左转至南街，在阿伯威的东行车道上与那辆摩托车相撞。雅阁的司机没有停车，直接驶离现场向南驶去。目前麻州警方正在努力寻找肇事司机和汽车的位置。州警察碰撞分析和重建科、州警察犯罪现场服务科和萨福克县州警察侦探组正在对这起事故进行彻底的调查。MBTA 夏季服务计划正式开始。MBTA 夏季服务计划已经于昨日正式开始，这将影响到绿线、橙线、蓝线和 MBTA 公交车的乘客。MBTA 在其网站上表示，上个季度由于运营商短缺和没有足够的司机每天运行路线
MBTA 巴士服务时刻表并不总是反映巴士的到达时间，因此我们正在修改公交服务时刻表，以更好地反映即将运营的服务。根据 MBTA 的说法，以下变化于周日生效，并将在夏季继续生效。绿线工作日各分行班次减少，发车时间变化；橙线平日班次增加，发车时间变化；蓝线平日早上7点至下午2点，下午4点至晚上7点，出发时间每天都在变化。红线和 Matchpan 的服务不会有任何变化。以上是这次新闻的全部内容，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节目再见。成功教育致力于帮助有志报考美国前50名大学的学生完成自己的梦想，迈向成功的第一步。成功教育。